完了，这是彻彻底底的完了，这些设备要成铁了，完了，堆得满满的。8月份以来，东莞、深圳这边倒闭的工厂一家挨一家，这些堆得满满的设备，10天半个月下来，一个人都没有，一个来看的人都没有，就别说买了。广州凯翼、福彩、奥彩，这些都是在行业内响当当的名字。为什么今年陆陆续续都爆雷了呢？难道说印刷包装行业的寒冬真的来了吗？我们都知道大环境不好呢，就像是暴风雨，谁都躲不过。但是呢，翻船的原因往往是因为船内部出现了问题，而我们并不知道，或者说我们也不重视。一觉醒来天都塌了，集体失业，110大厂，昨天还在生产，今天早上来上班指纹锁就失效了。深圳一大集团没有告别仪式，只有一张停产通知书。家人们，好好珍惜现在的机会吧。中国经济不断衰退，作为广东经济车头的深圳市也是扛不住了。投资与出口等核心经济指标增速大幅下滑，企业亏损面积高达40%。如今的深圳外资撤离，民企倒闭，商业萧条，大量民众失业，政府收入下降，连高科技行业和公立学校也是发不起工资了。本期节目，我们就来一起关注一下深圳的现状。今年深圳最惨的行业，欢迎比惨、猫咖、剧本杀、装饰材料、艺术培训、房地产、女装、婚庆、美甲、花店、珠宝、母婴店、广告公司。有一些是挣得少，有一些是亏本在做，最惨的是连那个店钱都收不回来。想问一句，有不惨的行业吗？你知道现在的深圳有多少人失业了吗？没有找工作的那些待业的人都去哪里了？实话告诉你们哈，现在深圳一个现状说出来你们可能不太相信。2025年的第一个季度，深圳的简历投递同比暴增了87%，那么新增登记失业的人员是大幅度的在增长。这是深圳，这是一线城市。有人说几年以后85%的毕业生全部会成家里蹲，怎么看？全部会成家里蹲，现在就是不用几年以后啊，现在以后毕业的失业率非常非常的高，就是学校里边统计的那个就业率都是假的嘛。我的天呐，你知道深圳公务员的工资是多少吗？有深圳的网友直接把自己的工资曝光了，果然饭还是国家的香啊！他每个月到手11000元，公积金呢他都能交到5000，年终奖都有15万，去年的收入已经超过40万了，看得我是羡慕的不得了。这个8月感觉是要倒闭的节奏，我的妈呀！我每天进店的人不超过5个人，我要是没有拍短视频我恐怕真的是要喝西北风了。你们的8月怎么样呢？给我说实话吧，我真的感觉这几天真的好煎熬现在是什么世道呢？终于把这些商场铺给熬倒闭了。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商铺倒闭，然后再看一下这2间商铺全部都倒闭了。一眼望过去，倒闭一大片，一个鬼影都没有。再看这边，一个人影都没有。这里呢是南山大冲新城花园的商场，你看这里整个商场10几个亿全部都打了水漂。在深圳龙华区一处不起眼的工业园区内，有一家名叫威力星玩具的有限公司。这家屹立30年的企业突然间宣布了倒闭，400名工人却发现他们的薪水被拖欠，承诺遣散赔偿更是化为了泡影。工厂大门紧锁，老板查无音信，留下的只有冷冰冰的破产通知和工人无尽的愤怒。最近400多名工人聚集在工厂前，举起了横幅，要求支付拖欠的工资与赔偿。他们只想拿回属于自己的工资，然而等待他们的不是回应，而是沉默与推诿，以及无处不在的压力。这不是一桩孤立的劳资纠纷，而是中国经济下行与中美贸易战双重夹击之下，底层民众被资本与权力抛弃的缩影。这是在广东深圳街头看到的一幕，都是带着梦想来到深圳的，没有想到最后都成为了大神。看到这一幕内心的心情真的是难以平静。
你们看嘛，这就是龙华汽车站。我说买一张票在后间都没得了，汽车封掉了，里面很多人不相信你。看嘛，全是流信息。很多的人呀，这个厂也倒闭了，空调都拆完了。今年大环境不好啊，现在好多厂倒闭，所以大家一定要珍惜手中的工作啊。现在这个厂以前是很好的，做电机的，现在基本上没什么人了，这些东西都拆得乱乱的了。以前这个厂好忙的，好多人上班，现在基本上没人了。哎呀，这个厂东西都搬走了。都8月份了，谁还在找工作？深圳到底谁在上班？找了1个月的工作了，除了销售就是主播，深圳就没有其他的工作了吗？面试一天下来比上班还累，出门找工作就算了，竟然总是下雨，难道就没有人懂这种天气的痛苦吗？最近深圳出现了一大批无路可走的新型穷人。那所谓的新型穷人，并不是那些吃饭要挨、抽散烟、喝散酒的那些人，反而全部都是有房有车的业主，有房子却还不起房贷，有车子却加不起油。女生呢光鲜亮丽，男生西装革履，个个拿的是最新款的苹果手机。微信里头的余额却只有几十块钱，用6位数的银行卡密码保护着3位数的存卡。那表面上有房有车，实际上兜里那比脸还干净。找了6个月的工作，现在手上一个 offer 都没有。然后呢，本来是计划着边找工作，边给自己做一些视频号，然后就是给自己算是有个退路吧。结果这6个月，视频号也没有做成，也没有粉丝关注，然后呢，工作也没有找到，然后也没有经济来源，然后呢，本来是想炒着股拿点工资赚点钱，结果炒股也给炒赔了。今年找工作是额外的难找，连销售岗现在都很难找了。然后我一打开 Boss 直聘，我看到那些常年在招的，好像也招不到什么人，这就很颠了呀。关键是更颠的是，就比如说他们找一个你比如说你要招一个炸薯条的，然后呢你是炸油条的都不可以，并且呢你必须要以前是炸过薯条的才可以。然后呢就算你炸了10年的薯条，然后你最近3个月没有炸了，你都不可以，必须要连续炸。有网友说，现在深圳很多高科技公司甚至是上市公司都发不起工资了。有员工抱怨说，公司既安排他不愿意干的活给他干，逼着他辞职。高科技公司都这样了，何况深圳那些普通公司呢？他还说，如果你在深圳没有负债的话，那真的是挺牛气的。再有点存款的话，那真是打败了80%-90%的人。我的很多客户挣的钱都不够还信用卡，不够还网贷的。普通民众打工人就更惨了。网上大量视频显示，深圳龙华汽车站、广场、公园等地有民众露宿街头的景象，甚至有路人表示，自己已经在深圳留了20多年了，长期在桥下或者是公园过夜。我是25届的应届生，今天来深圳的第10天，找不到工作，根本找不到工作。除了电话销售，各种性质的销售、客服，一些所谓的文化公司、传媒公司的主播，没有了。你去面试，我说我是应届生，他说你要有工作经验。我去那些招应届生的公司，他说我们这里不招收应届生。有很多人问我为什么会没有工作，是因为自己懒。但我今天想说，这个世界上不是努力就会有回报，不是好好的生活就会过得很好。
我相信很多人应该跟我的想法一样，就是为什么自己明明已经很努力了，很勤奋，从小到大认认真真的考试，好不容易考上还算理想的大学，毕业之后却发现自己在市场上不过只是月薪3000的牛马而已，甚至这样一份微薄的收入还随时有可能因为大环境或者是公司老板而丢失，然后失去所有生存的来源。最近深圳龙华发生了很多大事情，知道吧？提醒一下大家，出门在外一定要低调，因为现在失业的、家破人亡的、负债累累的，还有就是那些反馈问题得不到解决的这些人大有人在，一个眼神可能就给人家带来不舒服，都有可能导致对你造成一定的伤害。所以有时候出门一定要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开心最重要。在上海这座曾经房价只涨不跌的国际大都市，似乎正在迎来一场楼市的寒冬。曾经的天价豪宅，如今真的腰斩的无人接盘。普通买房者的血汗钱，是否真的是血本无归的吗？我们也来看看上海楼市现状。哎呦，看傻眼了！上海内环的房价直接跌穿4万了。长宁中山公园的板块，一套50多平的老破小两房，挂牌价呢才258万，苏雷德嘎4万8，放在以前200多万，你想买中山公园啊，想都不要想。这波跌势呢有多狠？陆家嘴位置够核心吧？老牌豪宅世贸滨江花园从17万跌到10万，甚至还有7万多砸盘的，直接只剩下零头了。那种什么临港新城的投资客更不要说了，眼泪都能填满滴水。这算是整个上海最惨的新房小区了，新房刚交房，首付全部亏没了。这个小区砸盘了，原价5万6、5万7的房子，现在成交价3万8，最低3万8了。今天刷到上海那个30岁女业主的消息，真的心里挺不是滋味的。94年浙大本硕，某金公司，典型的人生赢家。可谁能想到月供5万6千的房贷，最后压垮了他。让人唏嘘的是，这么高的月供，他原本是完全能负担的。2021年，他所在的公司人均年薪高达116万，他工作第1年就赚了300-400万，轻松的付了首付。然而，谁能想到，短短2年以后，公司突然大幅降薪，员工的人均薪酬直接腰斩到70万。更加雪上加霜的是，他买房时正值房价高点，而到了2023年，房价大幅的下跌，首付基本上是亏没了。上海的房子有些地方已经腰斩了，远郊普遍跌幅在40%以上。想买房呢，是现在入手还是再等等？告诉你，以后房子会持续贬值，不管你什么时候买，都不可能再涨回来了。不管是什么时候买，都是要亏钱的，所以根据需求买吧。如果你太在意每年亏一点点的，还是老老实实租房子住吧。好的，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请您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